月13日，鸟叔 Happening 韩国首尔演唱会就将盛大开启。凭借一曲《江南 Style》红遍全球的鸟叔，可谓缔造了属于他自己的乐坛神话。这次的演唱会，鸟叔将在首尔上演世界杯竞技场，和5万粉丝现场狂欢。而优酷娱乐也独家探访了鸟叔演唱会的现场，一睹演唱会内场的豪华阵容。一场光影极致的视觉盛宴，最新单曲声势全球首唱，鸟叔全力以赴，你准备好了吗？4月13日晚17点30分，优酷娱乐独家全球同步直播，敬请期待。优酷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